欢迎来到回老师说唱歌频道。别人唱歌换气很小声，而有些人呢，唱歌换气却声音很大。这种情况不仅影响声音的歌唱效果，同时还会导致口干舌燥，喉咙也会干痒，总想喝水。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呢？如果有，建议你先点赞收藏，多看几遍，跟着我一起体会练习，你也能做到唱歌换气声音很小。首先，你要在唱歌时以鼻腔为主，口鼻同时吸气。跟着我一起体会，以鼻为主，一起来做3遍，以鼻为主来吸气。保持这种状态，我们来一起唱，吸气。青砖伴瓦漆，白马踏新泥。除此之外，吸气动作的结果，请你一定要记住，不是往嘴里吸，不是往身体里吸，是通过鼻腔往上吸。这也是我以往经常说的，我们在歌唱时吸气换气要做到高位置深吸气。这样做不单吸气声音很小，同时也带动了气息，使歌唱在高位置发声和有效的控制气息。请你再跟我体会一下，吸气是向上吸，而不是向后向里。吸气，青砖伴瓦漆，白马踏新泥。再吸气，山花蕉叶暮色葱，染红巾。再有就是口鼻吸气的同时，你的腰肌，也就是我们腰的位置，要向外撑住并保持，直到把这个乐句完成。再跟我体会一下，吸气，向上吸气，同时把腰肌撑起来。屋檐洒雨滴，炊烟袅袅起。在完成这个整个乐句过程中，你的腰肌是向外撑住并保持的，这就是控制气息的力量。继续。蹉跎辗转宛然的你在哪里？如果你还没有歌唱发声的基础，又不知道如何练习，就请订阅我的学唱歌专栏，把唱歌的基本方法和技巧循序渐进的一步一步的学习和练习，不再浪费时间，不走弯路。我是回老师，学唱歌慢慢来会比较快。